事件的含义不会自动呈现出来，而总是由人来解释的。6月5日清晨的这一瞬间将成为永恒的历史象征。后来他消失在人群中，下落不明，连姓名都难以确认。对于全世界千百万的电视观众来说，这一时刻的含义非常清楚。这是人类良知与勇气在向无情的国家机器挑战。中国政府对这一场面的解释同样简单，只是截然相反。稍有常识的人都会看出，如果我们的铁骑继续前进，这个螳臂挡车的歹徒难道能够阻挡得了吗？摄像机拍下的这个画面，同西方某些国家的宣传恰恰相反，正好说明了我们的军队保持了最大限度的克制。在运动被镇压之后，全国各地有成千上万的人被捕入狱。
题：直播一个民族的死亡，直播一个国家的死亡。哈利路亚！只有他一个人在复活中。谁直接掐断了他的复活？这个民族没有凶手，这个国家没有血迹。现场是做了手脚的，那些医生的手脚充满了仁慈，充满了这个民族，这个国家。能瘦一点吗？能再瘦一点吗？谢谢蔡瑞月舞蹈社所带来的舞作《反抗》。